我有骂，我也有骂，谁没骂？你告诉我你妈是谁？我骂的是我爸老公，不是我爸。在这个人物小传里不知名的这个妈，不断攀升的时候，也会触发相应的福利。所以，如果大家想要看到这样超级重磅的惊喜，那就多多把我们的直播间分享给更多的小伙伴们，一起来感受这份心动甜蜜。那接下来话不多说，赶快请3位老师跟我们抖音的朋友们打个招呼，介绍一下自己的角色吧。好，抖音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任嘉伦，在流水迢迢里饰演的是韦昭和萧无暇。哇哦，欢迎嘉伦老师！哎呀，就说你玩坏了，上来咱就直接开大了，开大啊！来，安妮，你这也容易玩坏，没事。大家好，我是李兰迪，在流水迢迢中饰演姜慈。欢迎安迪。大家好，我是徐振熙，在流水迢迢里面饰演裴野。哇，欢迎西哥！那众所周知，我们3位的角色在剧中可以说是人均800个心眼子啊，每天都在暗流涌动、斗智斗勇当中，所以我们今天直接见面就直接开门见山，直接开大，这个。道具玩上瘾了，这个属于是一个比月亮呢。那这个道具手也要比出我们这个众所周知的一个小小的暗号啊。我们也是最近收关心的问题，看看3位能否通过我们测谎仪的考验。也是刚刚我们嘉伦老师看到测谎仪这个道具就满面愁容啊。哎呀，电的厉害吗？可以这样吗？对，可以这样的。我们对。简单的这样，大家看了觉得挺像，考验演技的时刻啊！那我们首先先从嘉伦老师的问题开始，在我提问之后，需要摁一下我们左边这个开始键，然后它会，这边，左边，这不左边，右边，左边，对，这个是的，摁一下这个之后，它会出一些奇奇怪怪的音效，然后看你的回答，如果要是顺利过关，那就安全。如果他测出有一些问题，他可能就会有一些小小的这些，我们期待一下。准备好，请听题喽。首先，第一题是，请问姜慈在偷看魏昭睡觉时，魏昭是不是知道姜慈在盯着自己看，所以才故意没睁眼？哪里？你洗澡没睁眼？我没洗澡。睡觉突然变成睡觉。好。看我睡觉。对，这时候需要把手放上去，然后摁我们那个。什么问题是什么？故意没睁眼？对，他知道姜慈在盯着你看，所以故意没有睁眼。对，我们需要摁一下这个。对。哎呀，这个瞬间气氛就起来了呀！对，故意没睁眼。期待一下。它这个酝酿的时间有点长，这么久哦，绿色的，顺利过关了，过关了吧？属于坦坦荡荡的一个回答。好，那我们紧接着还有第2题，请听，是的，每个人2道问题，我们请听第2题是：魏昭从手下亦妃那里得知姜慈睡在裴演屋里的时候，是不是吃醋了？哎呀，是。这个铺垫真的是太考验心态了，哇，好紧张。他就不会是坏了吧？这属于是。对，是，感觉这还关不上了，是，属于一个不需要他测的，我们大家都太浓，他都测不出来了。是的，众所周知的一个答案啊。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我们兰迪的问题。那不会也坏？压力给到我们，怎么到兰迪的时候就得绑上了，是吧？我就，你又怎么回事？好，我们首先从8年开始。小慈的第1题是：姜慈在第1次给魏昭上药的时候，有没有内心小鹿乱撞？有，他
家都很坦诚啊。撒谎。坏了，哎呀，这个很诚实的过关，果然咱这个真心就是必杀技啊。那我们接下来听一下第二题是，在姜慈看着魏昭从无脸猫变成小花猫的时候，有没有觉得它很可爱？没有。哎，一些漫不经心的回答。我感觉心率来，不知道。有是吧？哎呦，哇，它还真的是，这真的有一点东西是啊猛。的。是猛的呀。那我们这有电吗？其实还就是震一下。对对有刚刚被小小的看完了吗震了一下我想。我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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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完了。我们接下来听我们侯爷的问题啊，请问姜慈在问自己和魏昭谁好看的时候，内心是不是觉得自己最帅？是啊。哎呀，大家都好坦荡。呀，哎呀，顺利通关了，这属于是一个。那真的能测出来？对啊，那真测出来了。那内心当时的真实想法是什么？就是魏昭比我帅。哎呀，我们今天这属于互相夸了一天。来，我们接下来下一个问题是，请问侯爷是什么时候开始对姜慈的情感有了转变？一直都没有变过。从头到尾都是真心吗？不真心。不真心。这个这么准吗？掌握技巧了。这么准哦，就是故意把自己搞得这种心率提升了之后，他就想，我这个东西对的，但是测心率，对，我确实有点东西啊，感觉测心率的，从一开始那种心眼子多，你看就是不一样。那我们来个正经访谈，对觉得侯爷到底是什么时候对姜慈从那些利用变成了一个真心？哦，其实一直以来，其实这两个是并肩的，有利用也有真心喜欢的。但其实起到最关键的因素，还是因为母亲给到的压力。那母亲有说过一句话啊，就是姜慈的命运掌握在我手上，掌握在我手上。也就是说，如果裴野想要和姜慈在一起的话，那有可能母亲就会夺了姜慈的性命。那从那一刻起，裴野的态度和他的立场需要去收回，然后往后退一步，用另外一种方式去对待姜慈和保护姜慈。哇，果然真心真的就是必杀技啊！通过我们刚刚这一轮的考验，感受到大家真的都很坦荡啊。那果然这些考验都难不倒各位，也难怪我们最近才追得如此的上头啊！而且我们最近真的有非常多的抖音网友们都在沉浸式的追剧当中，而且也产出了超级多的这种经典梗和评论啊！所以我们今天也是想请三位老师来亲自读一读，然后来回应一下，给三位的这些评论都在这个秘密的信封当中，请三位大人亲启来。也是大人了。我刚都说我是公主。对呀，咱这是公主来的。女王。来。我们先看一下贾龙老师的。这么多个。是的。我以为一个。每一个人都有满满的3条啊。首先贾龙老师。这个是什么？就念出来吗？对，我们读一读，然后回应一下。有些是不是难以启齿？第一个就是魏昭说，杀了，用我的命把你们全杀了。周生辰说，救一个，用我的命还能再救一个。哦，这是什么？这是大家看完我们剧之后产出的一些梗啊评论，能 get 到是什么意思吗？对，能 get 到，但是魏昭其实没那么狠的一个人，魏昭其实心地非常的善良的，对，是因为他发现了我们的之间的一些秘密嘛。对他如果他说他没有发现玉莲，没碰过玉莲的话，我一开始不一定会给你那些，你老实实坐在那儿就行了。我也没有说要破坏你们的计划，你上来就给我。
毕竟嘛，你如果破坏了计划，那后面好多族人的命都摆在那儿呢。所以就是要保更多的人，让你受一下伤，这样你才能进侯府啊，才能得到陪演的照顾。都算进去了。就既然我已经下来一趟了，咱们就是那个来都来了，就正好都让我体验一遍。对追星成功，他帮助你追星成功。对，你想去见剑顶侯不是、啊？看到了你那个是档位很高的。哎呦吼，这是我看出来，这我本命。哎呀，听完感觉自己追了一个假的流水条条，没有想到原来背后的含义是这样。来，我们看第二条。第二条是魏昭最纯杀的那年，遇到了最命硬的姜子。对，哎呀，不是啦，不是纯杀的那年了，纯杀那年是那个决斗场。哦，就是小时候的那是也不平杀小，的时候，长得稍微大一点的决斗场，那是纯杀。遇到了姜子，这不就开始改变了吗？对，手下留情了，把我命留了。对，虽然没有演的那么明显，你忘了把你吊在那个树上，都是假的。哎呦，那刺不着。哎呦，你看，不都是计划之内的？不是这样的陪演才能来，我才能去那边杀廷瑞，不是吗？是吧？对，小心翼翼的把人家倒吊在树上了而已。对，来要让他体验体验。确实，来最后一条这个很重磅了啊！最后一条，我一介恶鬼，无人能管。这个肩膀我来啃。哎呀，以防大家不知道具体是什么肩膀，可以给大家展示一下，看看这张图。你没展示到。哎呀，哦，来，这是著名的老奸巨猾名场面啊！哎呀，真是万万没想到，这句话这个词儿竟然用到了我的身上了。确实，今天也是感觉全程一直在被贴脸开打。对，好。哦，好，马上就要看到这场戏了，对吧？是的，我们我也期待一下。我们刚刚在追剧团现场的时候，通过大屏有看到这一幕的画面，当时只能说满场大家都在不自觉的尖叫，所以大家真的可以浅期待一下。以及我们现在要播报一下，现在此刻我们本场的点赞已经超过了50万，现在准确说是58.3万了，也要触发我们本场的第一个福利机制。究竟是什么呢？揭晓一下，我们50万点赞的福利就是请3位用手比猫耳朵，然后集体学一个小猫叫喵，这样手比猫耳。是抖音啊！是的，不愧是抖音啊！不愧是抖音啊！是的，这样是的，比猫耳朵。对，然后我们一起来3、2、1喵一下，好不好？太急了。那我也比这没事，盛得下三个人的可爱。来，好，比完了。西哥可以稍微往里一点，有点看不到。对，哎，这边对，好的，来，我们3、2、1，喵，哇，可爱的。朋友们，我们就做了一个喵之后，然后已经到100万了，100万，来，赶快不，100万的福利机制就要升级喽！100万的福利是需要3位来为我们，接下来一直在福利吧，也有可能，我们的广大的跳跳糖们录制起床叫醒铃声。哎呀，先从我们佳璐老师开始。这么突然这样，或者大家可以起床铃声，对，喵，起床了，喵，哇，好可爱！我今天简直福利捞到了，朋友们，疯了！为了我们流水条条，500万，真的拼了，真的，哎呦，这一下把我们的现在已经168万了，没有发福利。没事，我们把东西都放一放吧。来，还有什么福利？我们最后最重磅的一个福利留到最后，我们看他点赞能点到多少。可以，我们的福利也是加码。我们兰迪先把这个铃声可以给大家录一下。铃声，对，起床的这一个，快起床，再不起床，魏昭就来砍你了。哎呀，这个感觉听到就瞬间惊醒也起来了，可能不起了，我不行，快来看我。确实啊，突然一下，所有人都起不来了，等待我们魏昭上门。来，我们侯爷，学猫叫 ，OK， 快起，喵，快起床，剑顶侯驾到。哇！感觉此刻要接那个剑顶侯。好，我
我们2波福利走完，现在已经318万点赞了。我天哪！没事，我们就期待一下，看看这波福利最后能到底高多少。只能跟大家预告说，我们最后这一波福利绝对不会失望的一个超级重磅啊！那我们先卖一个小小的关子，我们继续把刚刚的我们的经典梗读完。我们看一下兰迪的3条是什么呢？一款比拼某多还难砍的女主。是的，这也是感觉最近大家说最多的一个评论。谢谢他啊，留我一条小命，没下狠手杀我。不然怎么会有谢谢你有灵丹妙药。对，不然怎么会有这样的评价？对啊，太全面了，谢谢你们哦。啊，我也挺聪明的，确实，主要不然也不能活到现在。对，都为了体现你的聪明。对呀，看我们小糍粑的机智。第一次当丘比特，有点不熟悉流程。对，前面还落了一个关键词，行钉。是的，就是私钉终身的那一个行钉啊。没想到这场戏竟然有这么个名字，确实，而且大家还创了一首歌，把你的好像看到把你的钉，我的钉穿一穿，好像是，好像是，真厉害，太有才了。确实，下次我熟悉一下，你给大家唱一下。对，就在点赞几百万之后，兰迪会给大家唱一首。那得3个人一起，得3人一起来呀。也可以啊，现在马上就要破500万了，感觉说完这句话之后，破3000万的时候啊，我们就会他唱那个按你的钉儿，朋友们加油，3000万啊！加油！我觉得是可以的，有可能。来，是吗？来。期待一下来了，就私钉终生了。水灵灵，对，俩人就是这么水灵灵的私钉终生了。吧？怎么样？感觉大家超级会总结，是不是？这有2个形，有后面一个面形，水灵灵的，有前面那个私钉。没有任何反驳的余地啊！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我们裴岩的那个。徐振熙古希腊掌管权谋的神，这个字条给我感觉就好像就裹了一块布，留了大胡子的一个老外，就是第一个画面给我的印象。对，就屏幕前的制片人都看到了，递本子来。对，这个也是最近我们抖音上最流行的一个夸人的方式。哦，那多夸一夸！徐正熙古希腊掌管权谋的神，徐正熙。哎，下一条。未知的爹狠心的妈没了兄弟，破碎的他好心疼裴。未知的爹，我爹是谁啊？不知道吗？皇帝啊。是吗？狠心的妈，真的吗？这个我要反对啊！我妈很善良，哎，都是为了裴炎好。没了兄弟，我还有魏昭。破碎的他，这个我承认有点破碎感技巧。确实是的。好心疼裴炎。我不心疼。对，看结局。哇，我们好好期待一下支持。没了吧？哎，还有一条最重磅的没读出来呢。下辈子投胎成马，让徐振熙对我一声嫁。对他说一声。我对他说一声嫁。对。下辈子啊，他投胎成马，让你对他说一声嫁。对着镜头说一下，不如。嫁。很应声，很应。对。好，那我们感受到大家最近也是网速很快啊，对我们这些梗都了如指掌的这种感觉。那我们接下来就正式进入我们今天的心跳游戏局，也顺便向几位播报一下，我们现在的点赞已经到720万了，远远超出我们当时设的那个顶峰的那个福利啊，所以待会儿这个福利可能就要加码了。那我们接下来首先第一个游戏就是大家很爱看的幕后花絮的爆料时间，这一轮的游戏终于可以用上大家很感兴趣的这个道具了，但虽然已经被我们嘉伦老师玩坏了一个。没坏，继续。对，我们需要3位
在待会儿听到我的问题之后，用这个小手来互相指到觉得最符合答案的那个人，我们进行来互相爆料一下。好，准备好之后请听题。首先第一个是在拍摄时谁是泪点最低的人？来，我们需要3、2、1，大家一起指吗？来，3、2、1。兰迪指向自己，两位同时都指向兰迪。看，兰迪说一说，实至名归是不是？对，就是一款很脆皮的小女生。古希腊掌管眼泪的神。那有没有印象很深的哪一场戏是让你当时哭的觉得最无法走出来、无法自拔的那一个？都在后面呢，都在后面，都在后面呢，大家看就知道了。对，后面有。你们也会。那天我在现场。你们也很脆弱的。你看到那儿，你们也。别说了，我现在就是追的时候一想到后面，而且刚刚片花有大概看到一些后面一些情绪比较饱满的那个戏的时候，我当时觉得就已经不行了，不敢看了。看吧，很棒，看吧。只能说满脸口水，我这绝世小甜剧是吧？对啊，看完都水灵灵的，水灵灵鼻涕。真的是眼泪不明显，鼻涕挺明显。提醒温馨提示大家，后续准备好纸巾啊！绝世小甜剧是的，绝世小甜剧包甜的。那我们接下来的问题是，请问谁是剧组里面最搞笑的人？3、2、1。我怎么搞笑了？张老师这个答案还没给出呢，怎么也觉得是自己？我怎么会搞笑呢？我这个人对，那请我们两位当事人一人爆料一个吧，觉得我们嘉文老师搞笑担当的一个瞬间。搞笑担当的瞬间是，就每天见到他都很开心，嘻嘻哈哈的情绪。大雪宝，哎呀，大雪宝，怎么样，西哥？哎，怎么样？拍的怎么样？哎，挺好，我给你累死的。怎么样？我刚来。讲吃。然后超哥每次讲完，讲吃，讲吃，哎，吃吧。讲吃，对，就是感觉每天见到嘉伦就活力满满，活力满满，很开心。确实啊，我们之前在官抖上看到大家一些发的片场一些小花絮，是我们嘉文老师妥妥的这个调节气氛担当了。对，确实一种熟人局的一个快乐啊。那我们下一题是，请问3位当中谁是那个最E的人？E是什么？就是最外向的这样的一个，就是分 I 人和 E 人。最 E。又是上面那个是吧？别人反正是别人。那3位肯定不是我，就是你，就我们3个当中是吧？对。我们3个当中就是你，见谁都能唠半天，是，一唠就唠半个小时以上，属于一个很会social这样。每天我在那里排队，唠完之后，嘉伦哥，轮到我了，来，好像感觉可以举办一个全国巡聊的这样一个，夸张了。那好奇3位本身是 I 人吗？还是 E 人？我是 I 人，你是 I 人，我不知道，没怎么说，我应该是 I 人吧？你是我这么内向的 I 人里面最 E 的，对，就是 I 人里面最偏 E 的那个吧？也有可能啊。我们下一个，哪懂这个都是你们给我讲的，不是吗？是 I，不是你绝对是 E。对，你看都是他们在那跟我讲的。有一天问我你是 I 人还是 E 人，我说什么东西？就是我们组最 E 人的那个问的吧？对吧？是 E 人，没有，他不 E，他还不 E，他不 E。最 E 人的那个是谁？可以讲一下吗？玉莲认的哦，玉莲最 E 了。对，但是他一直搞那个找人聊，然后给人分析，然后就说我老了，这都不懂。但是最 E 的在那儿哦，难怪一直在不知道在哪儿，指上面啊，打喷嚏了呢。那我们再听下一题，请问剧中谁是那个心眼子最多的人？既然人均800个心眼子，但是剧中是吧？对，3位的角色啊，3位的角色，对，就这3个人。是的，范围又缩小了，半斤8两。
确实这题感觉难分伯仲呢，对，很难分伯仲。感觉要不差不多怎么能成为对手呢？对手差不多才能成为对手。哎，兰迪的这个答案就他们俩，好溜的啊，一下就囊括了2位。就他。西哥觉得呢？这3位势均力敌了，哎呀属于同票是一个。你只能投一个人一个人，啊。你一个人，你投两个，给点自尊。你们俩给点尊严别人。你们俩，好，那我们过下一题。最后一题是，请问剧中谁是那一个小苦瓜担当？谁是最苦的人？苦瓜，对，我可不苦。这题还不苦？都我觉得你看你犹豫了吧？都挺。觉得我们3位要不要来分别阐述一下自己选择这个理由？先因为从姜慈还不苦嘛，就只想下山玩一玩。本身只想下山追星，对，就是下山看看剑顶猴真容，是吧？没想到，就是对，没想到后来发生的这一连串的事没有情。想到一刀对，这接一连刀啊串可！不是常人能经历的，确实是，你要感谢这段经历。谁有这段经历啊？对我来都来了，我当然要就是都经历一遍。你看结果不多好枉来这一遭。确是实，一刀，然后再一掌，对，这一掌是为了推到你的怀里。夹肉饼一样。对，我没接，你接了，你们俩不是也给了人家一掌吗？接了之后，你的注意力全在他了。你们俩真好玩啊我就知道把姜思推给你，你肯定注意力都在他那儿，所以我能跑。但是倒地之后我是捡起来。没有想到处处都是拳头啊！你看，只有你看然后我满眼看着，抱着满眼看都是伪照。你看，这样你才知道了你的身世，对不对？我好感谢你们俩呀，对啊能让不然我经历这么多。对呀、你看到了最后经历了更多呢，还对啊你们拥有了好多呢，不是吗？你看，对吧？处处都是为我们小慈贴心的这种着想啊，对太贴心了，2位真的是，真是无法反驳。来，兰迪为自己诉一下苦，没什么要诉的。只能说确实太难砍不打了。不相识，不打不相识。谢谢你们俩为了拉的关系越来越近，不得不采取一些手段。确实，人生重在体验。对，我们西哥呢？我什么呀？觉得哎对小选贤慈就是小慈啊，就是人生需要体验才会成长嘛。我们正在帮助他成长，成为一个大慈。哎呀，就从小慈变成一个小慈吧。慈禧太后。好，那我们这轮游戏过后，现在我们的点赞量已经过了1100万了，哇，超级棒的一个成绩了，而且现在是一个工作日的下午，对，可见大家也是现在正在偷感十足的这样一个上班，在我们偷看我们的流水迢迢之中啊。那我们接下来这个游戏叫做我有你没有，需要各位先放下这个小手，然后伸出自己的一只手，比出5只手指，对，然后以剧中角色的身份，一人来说，分别说一件剧中只有自己拥有或者只有自己角色做过的事情。如果其他2位没有做过的话，就顺利通关，然后2位需要折下1根手指。但是如果有其中1位有做过，那说的这个人就需要折掉1根手指。对，我们就快速的玩一轮，5只手指，最后看我们有一个神秘的惩罚将会花落谁家。来，准备好，我们先从嘉文老师开始。对我来说太简单了，我有面具。哎呀，确实，我也有。你什么面具啊？我后来我们那个能说吗？我有一个面罩布的。你那是面巾，我也有面罩，也是面具我有出行任务的。我那是面具，我精致的面我有去具，验尸。还能变声音的面具。我也可以变声音。你不行，好，反正能遮面的都是面，反正能遮面对都是面具面具，你们那叫面巾。你说那我们那是不是叫面具？是。来，我们直播间的朋友们进行一个评判，大家觉得这一轮应该是给谁积分？看一看。800个心眼子，真的是。哎呀，那我们嘉文老师，要不就折掉1根手指吧？行，来，我们第2个兰迪开始。我
我也有，我也做过，我也做过，你没看到别甩了。啊？我有小姨，哎呀，我也有小姨，谁也有小姨，只不过就不知道是谁。那这样不肯定算。有小姨，算，剧中没出现。对，剧中没出现就不算。在我人物小传里有，我写了。我人物小说里也有啊。对，我们都有小姨，怎么可能没小姨？我们要我这么大家族会没有小姨吗？对呀不可能。嗨，我爹是谁？萧海天，我们没小姨。但我们要做出公平公正的判决啊！我们这一轮算兰迪胜利，两位折下一根手指。今天没小姨，没小姨。为什么对？那我小姨多难过，是不是？那我们就让这位不知名的小姨稍微伤心一下。来，我们七哥，我有妈妈。我也有。妈妈在哪？剧中里出现了吗？没出现啊。我没有妈妈怎么出来的？剧中怎么出现的？哎呀剧里没有出现的。有闪回里有啊，有妈妈呀。我妈妈出现了好几集啊！你们妈妈是出现几集啊？对啊，出现好几集就一个呢，每一镜头集都能有闪。你说是不是我们有妈妈？太牵强了。太牵强了，牵强你们的回答太牵强，不行。怎么？所以西哥是坚定的觉得我有妈。我也有妈。谁没妈？你告诉我你妈是谁？我妈是我爸老公，不是我爸。在这个人物小传里不知名的这一个妈。算了，咱这题没事，西哥就折一个吧，反正都变成爸的老公。不是你这样折一个就剩他了。对，就折一个吧，不知道。还不折？这。行，那你折折一个吧。来，继续我们嘉文哎呀，老师。笑死我！继续。对，那这耍赖的程度也算。也可以，咱就这样玩儿。反正你现在还有3根手指。这是在想要先只要解决剧里没出谁是吗？现的，就不算了，对吧？我有诸葛连弩。来吧，还有什么能狡辩的？上绝活的开这个属场我就在于是一个。腾。我没用过吗？没用过。对，那两位就心甘情愿地折下一个。你要是也有来，诸葛连弩，我真的就兰迪开打。我我想到一个好，哎，不行，有你。哎，我会做饭。哎呀，谁不会做饭来看谁？哎，做饭谁不会来？不行，但是你看这对啊，你会做饭，我还不苦粥呢，我要丢个糖不就完事儿了吗？我们小慈是会做糕点呀，什么各种对，我会做糕点，这些都行我会做定胜糕。对，而且各种都我也。会了。我没教过你，两位的在剧中的角色这个是我没有展们都会现过。，只是为了让你那展现。你们怎么不做？就我们这种身又是为了份我还需要做这个糕？啊！我撤一个。好，那我信哥，咱3个真的是，我家的别墅，大别墅，建鼎侯府，比你们家都大。你忘了我的身份？你我没有吗？不是你的，我没有吗？那不是你个人财这还产，不是我个人财产啊！哎，月落少城主。哎呀，哎呀，忘了吧？七哥，救不了了。贵的真是身对不住份了吧？行，俺拥有一座城。哎呀，太危险了！啊，你有国，人家只是比那个大小啊，咱俩都赢了就行。来吧，嘉文老师，我没那么少吧，我不是这西哥现在最后要不要来一个绝杀？咱就对，什么绝杀我就最后一次。对他现在只剩最后一个了。那我只需要让西哥没有就行了。这个惩罚就花落西哥家了。对。哎呀，对不住了，西哥，只要让你做不到就行了。魏少有老婆，哎呀，绝杀了！你是不是也有？他可没有，你有就是对小慈的不忠。你还没结婚吗？没有啊。
好像是哦。哎呀，这个是默默的放下去了。那我们就恭喜西哥喜提本轮惩罚。哎呀，揭晓一下，好聪明啊，不愧是我们侯爷。来，我们简单的学一下最近抖音上真的是很火的一个，对，很简单的一个手势舞，叫做提拉米苏舞。对的，那个顺便可以给大家小小预告一下，我们今天追剧团3位真的有学一个超级可爱的喵喵舞，大家想看的话，在抖音上面搜索“流水条条”抖音追剧团。对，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哎呀，兰迪是刷到过这个，跳完了吧？啊，这就互动完了。喜哥开始，再次，对，来开始了。对，这是正式的。哇，还有脸颊语音，超级可爱。好，现在看喜哥在跳抖音。好，没有想到今天抖音场来的太值了啊！好，那我们现在的点赞量已经到了1300万，而且我们今天的直播也即将告一段落，所以我们直接揭晓我们今天的终极福利，就是需要3位对着我们的镜头来，一人一边撒娇一边向我们广大的抖音网友们安利我们的流水条条，并且已经看到这个眼神，好像已经知道了这一轮的道具是什么啊。那我就不直说了，大家直接拿吧，要不？哎呀，大家还想看我们3位戴上我们小猫头饰的，点赞继续走起来。白色的，有点衬我的衣服。那你拿白色。哎，带反了。对。的那个，你给我。你怕弄坏头发吗？都接吻了，是吧？哇，好可爱！哇，天哪，朋友们，赶快截图，赶快录屏！哎呀，今天太拼了，你说一个。说点什么呢？记得撒娇语气。你们先来。一起来吧，干脆一起来说什么？一起来就看流水条条，看流水条条，看流水条条，看月落城主萧无暇，月落城主萧无暇，月落城主萧无暇，萧无暇，萧无暇，萧无暇。我撒娇完了。压力留给萧无暇，萧无暇，萧无暇。月落城主萧无暇，月落城主萧无暇。要来看流水条条，那个裴元，剑顶红，天哪，全员不正常。萧无暇，萧无暇，萧无暇，萧无暇。月落城主喵喵萧无暇。一定要来看流水条条哦！哇，太棒了！我们一起掌声鼓励一下，掌声鼓励。哎呀，节目效果拉满了。真的，我觉得今天大家头一次见你俩绝对的要，我们今天的福利真的满满啊！所以我们才能演好剧。是的，那是把本我释放出来了。是，那我们今天的直播就这样甜甜的结束了。我们今天晚上一定要记得去追剧，拜拜喽！拜拜，下次见，下次见。